回家会有危险。其实呢，最近在新店真的就有这种金蚊子，而且是随机攻击啊。就是風濕油啊，風濕油咁嘅。好似油膏啊，你擦落去啊，冇得咯。3名路人呢，当场被打到见血窜逃，跑到旁边这个大市场求救命，而且在五股又有一名男子拿着这个面罩，在车上，我睇天時，綠水啊。